人一个不小心。 还好2辆卡车此刻已经拉开距离，顾不得收拾善后的他们连忙离开现场，急忙奔赴800里外的采集井。只有圆满完成任务，他们才能拿到100万悬赏。可是即使是平坦的公路加上卡车的减震，数瓶足以将他们炸成飞灰的硝化甘油在里面也不停地晃荡。就在一路惊险至极的颠簸之中，他们前进了300里。可是很快，领队老六就发现了前方出现一支队伍建立的路障。向导小美一听却顿时疑惑。 I don't get it. This isn't a military zone. 就在停车时，向导小美一回头，顿时发现了不对劲，什么队伍会是这种打扮？ 小队伍立刻反应过来，指定是有人要黑吃黑了。果然，下一刻，一个持枪的老者走来，让领队老六留下买路钱。老六试图说这是给灾区送的药，可是老者一听，却马上要去检查。老六连忙阻拦，可是老者顿时让兄弟们给他点颜色看看。